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玉，今天要来带大家去吃来自四川的庶民小吃串串香。串串香是近年来相当受欢迎的美食之一，无论是大人小孩都爱不释手哦。而马路边边串串香则是这股热潮中的佼佼者，以其新鲜美味的食材、多样化的选择以及亲民的价格，吸引了无数的饕客上门。马路边边串串香的总部在成都，而在全球各地开了有1300多家分店，已经是全球知名的连锁餐厅品牌哦。而在台湾则有2家分店，分别位于桃园以及新竹。我们今天来桃园中正路上的分店用餐，附近有2-3个停车场，开车来的话非常方便。那就废话不多说，跟着今天的影片看下去咯。 Let's go。 马路边边串串香位于桃园市中正路708号，在中正路的大马路边上。店面不大，但装潢十分具有特色，给我一种复古怀旧的感觉哦。而墙上也有一些标语，当然也不乏有台湾人喜欢的谐音梗小趣味，一下子就拉近了店家和顾客的距离了。马路边边串串香采自助式取餐，首先服务人员带到位置上后，要先点汤底，他们家一律都是鸳鸯汤底。我个人喜欢吃辣，点了他们家5颗辣椒辣度的牛油传统锅。另外一边就点了不加价的和风昆布锅，因为我在大陆吃过的串串都是只有一种香辣的锅底让客人煮食材，所以另外一边我是完全不会用来煮食材的，只是店家要求必须点鸳鸯锅，所以才跟着这样点。我在这边建议店家不用硬性规定要让客户点鸳鸯锅，因为传统道地的串串本来就是只有一种香辣锅底而已。锅底点完后，菜单上的特色菜也可以点来吃看看。我另外点了嫩牛冒菜、花甲冒菜，还有四川小酥肉。点好了菜单上想吃的菜后，顾客需要在柜台挑选自己喜欢的串串，种类多达数十种。包括肉类、海鲜、蔬菜、菇类、豆制品等，应有尽有。拿个串串盘在挑选完毕后，再直接带回座上放进锅底煮熟，就可以享用咯。当然，吃法要正宗道地，必须要沾着店家提供的油碟吃才美味。在大陆很多串串小店所秘制的油碟配方，才是店家的制胜武器呢。而在马路边边则是提供配料，让客人自行调制自己喜好的风味。第一次去用餐的朋友们也不用担心不知道怎么调制油碟，店家也很贴心的有建议的调制方法给大家参考，跟着配方调制就能吃到道地口味的串串啦。店家的串串都是用新鲜食材制成，某些肉类会以店家的配方腌制。串串每串都是12元，还有一些菜品会放在盘子中，而盘内的菜品则是会依照盘子的颜色不同，而价格也会不同。我们当天吃了36串，其中我个人特别推荐他们家内脏的处理，他们家的内脏吃起来都不会有怪味道，相当推荐。还有各种腌制的肉类，会让人一串接着一串吃哦。这种自助的串串香餐厅，感觉就像在吃个人的小火锅，食材可以挑选自己的喜好，分量也可以自己拿捏。而他们家的汤底，我个人觉得非常道地，跟我在大陆吃过的串串小店味道非常接近了。我点的这个牛油传统锅的5颗辣椒，辣度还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香辣过瘾哦。建议不敢吃这么辣的朋友们，还是点另外一种就好了。这次在马路边边串串的用餐体验还蛮不错的，刚吃到第1串的时候，有种让我秒回大陆的感觉，味道真的十分道地，不用飞大陆，在台湾就能尝到道地风味哦。店家的食材新鲜美味，店内环境十分干净，服务人员亲切周到。而以价格而言，每串12元的价格在台湾来说应该算平价了。我们当天2人用餐总共消费了1800多元，
不仅尝到了记忆中的味道，也有了一次新奇的消费体验。整体而言，是一家值得推荐的串串餐厅。下次又想吃串串了，我还是会回访的餐厅哦。Let's go。最后呢，还是来总结一下，马路边边串串香，桃园中正店的尖峰时刻用餐人潮较多，建议先提前定位。还有啊，串串的种类很多，建议先看好想吃的菜色，再一口气到冰箱前面拿取，以免人多都要拿食材，造成人挤在一起，会造成用餐的体验不佳哦。好啦，今天影片的内容就到这边了。如果大家有想看的内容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，也希望大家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最后，期待大家过得好，谢谢大家。拜拜。